你收你的双枪，他扔他的手榴弹。两个张扬的后卫有各自的表达方式，但当比赛结束，华子可以释放。对比之下，是莫兰特的沉默。他们是有一些特质相似的。我记得第一次季后赛相遇，莫兰特拍拍华子的肩膀，说：“兄弟，抬起头。”然后两个人走向了不同的岔路。莫兰特的名言，他的连续禁赛，一时风口浪尖。另一条轨道的爱德华兹已是明星得分手，球队打击稀缺，不断精进技术。而赛季初的爱德华兹言多必失，他成了联盟罚款大户。直到他意识到需要控制情绪，禁赛会伤害球队，他们需要重整旗鼓。而赛季末的莫兰特因为一个庆祝动作被警告，然后他再做一次，用绝杀回应质疑，紧接着被罚款，他只能改变动作。而莫兰特的解释是：我只在表达自我，把想说的话抛向世界，然后屏蔽噪音。现在我看到的莫兰特，像是上学时每个班都会有的刺头，那些与世界为敌的戏码，更像是一出无人捧场的独角戏。2年前还是大家口中的妖王，但他正在一步步透支着球迷的信任，更别说联盟门面，恐怕他都不在灰熊未来的计划里。我们当然需要有棱角个性的球员。莫兰特以为自己在书写反派崛起的剧本，殊不知早已是观众厌倦重复的桥段。而对面的爱德华兹则像一块粗砺的矿石，把自己淬炼成穿击防线的子弹，屏蔽噪音。可耳边真的都是噪音吗？莫兰特低头走回更衣室的背影，仿佛在回答那个问题。对抗世界的人，最后往往输给了自己。